陈永贵的全家福。相关资料显示，陈永贵总共有三子一女。1943年11月，长子陈明珠出生。1965年结发妻子病逝，在朋友的撮合下，1966年他与小11岁的宋玉林结婚。1969年9月，小儿子陈明亮出生。现在陈明珠、陈明亮过得怎么样呢？资料显示，大哥陈明珠是三子当中做官做得最高的，他曾做到西阳县委宣传部部长，在这个岗位上一干就是20多年。如今已经75岁的陈明珠早已经退休，现在更多的是默默的宣传父亲形象和参与公益活动。相比而言，陈永贵最小的儿子陈明亮还是商业能人，他现在有多家公司在运营，他的身家和名气在三兄弟中一时无两。官资料显示，虽然从1998年陈明亮就开始在澳洲定居，但他的国籍是忠实中国。对于父亲，陈明亮感慨地说，父亲没有留下多少物质财富，但精神财富是我们世代学习的源泉，取不尽，用不完。